在这一个什么都讲究排放法规的年代，就连这种超级跑车都必须做出一定程度的牺牲。而今天我们要带你看的跑车呢，它不仅仅没有因为排放法规而降低了它的引擎输出，而且它还保持了传统超跑的特性，它就是迈凯伦的 Artura。为了满足最新的排放法规，这台车采用的是插电式混合动力引擎的选项。这个电动机呢，可以提供30公里的零排放纯电续航里程，而它的极速呢，则是可以达到140公里。另外，为了保持车辆的轻量化呢，这款车采用了迈凯伦独一无二的一体式碳纤维车身骨架。除了可以提高车体的刚性、操控表现之外呢，它对于车辆的重量也控制十分得宜。重点是安全性也有一定的保障。那么这款车的车身重量有多轻呢？在不包含电动机跟电池组的情况下，它的车身重量是1395公斤，电池组为88公斤，电动机是 15.4 公斤，因此加起来全部的重量还不到1500公斤。以这样的等级来说，跟一般的内燃机超跑还有什么差别？你甚至会忘记它是一台混合动力的车款。在这里就是这一款车的引擎。同样的，为了排放法规，这具引擎进行了 downsize 处理。它是一具全新开发的120度夹角 3.0 公升 V6 双涡轮增压引擎，最大马力表现是577 HP， 峰值扭力表现585牛顿米。同样的，这具引擎也进行了轻量化的设计，它的重量仅有160公斤。想想看 ,3.0 公升的引擎，但是重量只有160公斤。除此之外，为了满足一些排放法规的要求，它还搭载了这个 GPF 汽油颗粒过滤系统。所以引擎排放出来的废气只是含有非常低的这些有害物体跟颗粒。值得一提的是，这辆跑车只可以打98或以上的燃油，不过这也合理了，我相信大家会买到这款车应该有这个心理准备了。作为插电式混合动力的车款，这款车自然是有搭载电动机，它采用的电动机是紧凑型的电动机，体积非常的小，最大马力表现是94 HP， 峰值扭力表现225牛顿米。在结合了电动机跟汽油机之后，它的最大马力表现为671 HP， 峰值扭力表现710牛顿米。另外还有一个细节要告诉大家的是，这具引擎的曲轴呢进行了强化，所以它可以轻易的让你拉到8500转。它不只是可以让你高转，而且还可以照顾到引擎的耐用性。而且这款车的加速表现，因为电动机的这个即时扭力特性，所以加速表现非常的强。根据官方的数据，它的时速0-100加速为2.9秒，0-200的加速为8.3秒，至于0-300的加速则是21.5秒，极速达到惊人的330公里。在这里再告诉大家一个秘密，那就是这款车在结合了电动机之后的引擎输出呢，它的升功率密度比起另外一款迈凯伦的超跑 P1 还要出色。Artura 的内装走的是极简的设计风格，你可以看到不管是按键也好，还是其他的多余的这些设计，都是一切从简。它除了有这高清的数位化仪表之外，这里还有一个触屏主机，支援 Android Auto 还有 Apple CarPlay。除此之外就是满满的战斗格调，包括了这个非常运动化的座椅设定，还有这个包满碳纤维的方向盘。而在这边它的换挡方式则是采用了按键的方式。值得一提的是，它采用的是八速的双离合器变速箱，但是这个八速双离合器只有前进档，没有 reverse 档。而在你需要 reverse 的时候呢，它采用的是电动马达的齿轮来进行 reverse， 因此官方将其称为 e-reverse gear。这台车在操控表现方面，它搭载了可变式悬吊系统，可以根据你的驾驶模式不同来进行是悬吊的设定切换。不同的驾驶模式有不同的驾驶感受。除此之外，这台车在后面还采用了一个电子的差速器。采用电子差速器的主要原因是因为体积更小，重量更轻，重点是反应更快。同样的，可以让这台车保持轻量化的特性。作为插电式混合动力的车款，我相信大家更在意的是这个电池的容量如何。这款车搭载的是一个 7.4 千瓦时的电池组，使用一般的充电设备，可以在 2.5 个小时充进 80% 电量。除此之外，这款车也配备了动能回收系统，在一些情况下它可以帮助电池进行电能回收，也就是说你不需要担心这款车的电池容量是不足够的。至于在价格方面，这款车在本地的售价刚刚超过100万令吉，不过这个售价是不包含税务还有选配套件的，所以这款车的实际售价是怎么样呢，就要看个人了。
因为可能你选配的东西价格都会不一样，所以在这里我们没有办法给大家一个准确的价格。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，可以来到这个吉隆坡的麦凯伦展示厅询问详情。好啦，我是 Ivan， 以上就是我们这一期的节目内容，记得帮我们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我们下一次节目再见，拜拜。